我错了，我承认，我胡闹了。那是因为我熬不住了。我答应你十天为限，现在才第四天，我不想再等了。思思，你知道吗？自从你来到我们三部，自从你搬到我的隔壁， 我们从同事变为邻居，从邻居又变为朋友。我每天上班是你，下班是你，我生活中处处都是你。要不然，我这几天躲着你一点儿。你知道吗？我每天八点零四分去敲你的门，就是想早一分钟看到你。 我知道你有起床气，但是我觉得你骂人的时候很可爱。我知道你喜欢国漫，喜欢盲盒，这些我都不懂，但我愿意去学习，向你靠拢。我知道你不爱加班，所以我愿意替你加班，把你的工作完成。我知道你很矮，但是我也不高。你说我呆，我承认。 我生活中，什么事情都是马马虎虎的，但是喜欢你这件事儿，我从来没含糊过。他们都叫我黑洞，只有你叫我暖宝宝，因为我只想温暖你一个人。我曾经以为每天跟你在一起是一种习惯，我现在发现了，我习惯的是对你的依赖。时间可以证明一切吧。 我会用我的行动，让你相信，我对你，不是一时兴起，而是奉陪底。 够了，兄弟啊，我真的听不下去了。你没事扯什么身高干嘛？什么你不高我不矮的，那比于庄宗的偶像剧还恶心呢、啊。思思，你是不是不喜欢这家骚扰你？你想清楚。我现在在帮你教训他。李天然，听清楚了。我姐妹思思要我告诉你，她不喜欢你，她不喜欢你，听见了没有？是吧？ 谁说我不喜欢他的？一开始，我是觉得你很烦很呆，生活也很难，搬家很难，加班很难，月底没钱很难，一个人害怕也很难。但是。 就像你说的，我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，我就什么也不害怕了。我就想，没事儿，李天然在隔壁呢，他比我更难。 哎呀，管他什么十天什么职场守则的，李天然，我也喜欢你。从现在开始，我就是你的女朋友了。小小。 合计完了，我买单，这我女朋友。<laughs> 嗯，你老实交代，这些甜言蜜语跟谁学的呀？我原创的。啊，原创的呀。嗯。那你以后不可以跟其他女孩子说。不，足够。走。走 谁是谁买单？哦，oh, 好。哎、hey.，你刚有没有看到这段经典的对白？我写的。<laughs> 先生买单。Oh. <来>太多么的好，来。